喂，爸。真相到底是什么？我最后再给你一次机会。著名珠宝奢品集团蓝海逸星今日发布重大通报，副总裁严兴成先生本名严毅，是蓝海集团董事长庄成安17年前丢失海外的亲外孙。严毅将恢复本名，就此接任蓝海逸星新一任执行总裁。到底什么意思啊？那个严星城，什么叫庄家丢失了17年的亲外孙？那里面那个又是谁？所以你们一直都在骗我是吧？根本没有什么庄心妍，他明明就是曼曼沈曼宁，对吧？哥，从小到大你一根手指头都没碰过我，你今天已经打了我一巴掌了，难道还不够吗？你既然知道我从小疼你爱你，那么请你好好想一想，我今天为什么打你？不就是为了那个假千金吗？哥，难道连你也要护着那个冒牌小姐？我护她，我是为了你。咱们爸妈去世的早，我是怎么一手把你带大的？你是怎么看着你哥哥我从白手起家才到今天的？我有教过你不择手段吗？我没有。我之所以这么做，我就是为了吓唬他，逼他们低头认错而已。更何况严星辰，严星辰，你还敢提严星辰？严星辰怎么了？我告诉你，我手里现在的证据已经足够把他抢过来，他要是不肯，我就把他公之于众。
你知道严星城是什么人吗？我不管他是什么人，我就要跟他在一起。他才是庄家和蓝海集团真正的继承人。啊？他是庄成安17年前在海外车祸失踪的那个外孙，他是前蓝海集团总裁庄美轩唯一的儿子。什么？严星城，你这个骗子！妈，外公，你们别相信他，就是个骗子。什么17年前的车祸，什么失踪的外孙，我现在就替你们把他给……坐下。妈，说吧，17年前。17年前，哥哥，这是我在学校里亲手折的纸飞机，送给你，你一定要和爸爸妈妈平安飞回来哦。哼，你也要在家乖乖养病，等我们平安飞回来。嗯。好，我知道。在我们结束分公司巡视之前，暂时先不要动，一切等我回来再说。我们明天晚上的飞机，现在正在赶回城里。对，明天。怎么，家里又出乱子了？不是出乱子，是总有人不想日子过得太平静。你别多想了，都是一家人，肯定都希望家里和集团发展得好。有些小误会啊，解释一下就过去了。我知道，这么多年不都这么过来的吗？还好你一直在我身边。孩子们现在也大了。老公，我想等小易和心妍长大了，能替咱们接手蓝海的时候，咱们就出去，找一个安静的地方，去过那种最简单、最平静的生活，好不好？只要你想，我都陪着你。妈妈，儿子，你醒了，是不是妈妈把你吵醒了呀？啊，没有。你饿不饿？不饿。来，让妈妈看看你这个小肚子饿了没有。啊，爸爸！啊！爸爸！爸爸！爸！
大家别相信他，怎么可能？当年大阿姨的车祸案，当地警方跟法院都已经判了，就是一场意外事故，姨父当场死亡，大阿姨和严毅也被宣判实质性的失踪，都过去17年了，你怎么可能还活着？7岁那年，林木帆在花房产上的伤疤，还有这么多年，我随父母在海外分公司的所有经历，如果这些都不足以证明的话，3个月前，我用自己的血液和外公的 DNA 做的配型。如果你是小易，那这些年你是在哪里长大的？Hey, stop! You stop running, you bunch of useless brat! You should stop that!Hey, you! Come with me to the ward, or you won't get food! A bunch of useless imbeciles! And how dare you look at me like that! This is disgraceful! Useless brat!你编什么狗屁故事的？跌进海里被人救了，送进海外的孤儿院，骗鬼啊！你知不知道，当年外公和我妈派来多少人来搜救你们？当地警察在方圆多少海里拉网式的搜救，连个人影都没有。现在你居然敢告诉我你就是严毅，那你过几天会不会说大阿姨回来了？你怎么敢说我妈已经死了？如果我不在那里长大，恐怕现在就不会出现在这儿。